42岁港星梁咏琪出道已超过20年，唱红许多脍炙人口的歌曲，更跨足电影圈，演技实力有目共睹。虽2011年甜嫁西班牙籍老公 Sergio 后已鲜少露面，不过仍会在 IG 与粉丝分享大小事。近日她就晒出自己的素颜照，想不到年过40的梁咏琪素颜模样仍像个，立刻引来网友大赞她的冻龄美肌。梁咏琪22日在 IG 送上一张深夜福利，开心说到周末福利送大家一张睡前素颜自拍。你一定问，天呀，今天是什么好日子吗 ？Well, Friday night 本身就是个好日子，哈哈。Good night。看得出女神心情相当好。她还大方透露我眉毛是自然粗的，脸上的痣也跟我多年了，毫无瑕疵的水煮蛋肌肤，让网友相当羡慕。照片一曝光，网友纷纷留言：天生丽质啊，真的是我永远的女神，好美哦，素颜也好美哦，与20年前比，根本没变过，冻龄美女，素颜都这么美。看来以后都不用化妆啦。